哇，当初在非正常收容留了一个号兜底，真的是对的呀。新项的6个异色收容物爆料也出来了，分别是雨人、雪景球、蝶之梦、庞然大姑、熊医生、上界之卵。在探索污染区击杀几变区域首领，参与几变盛宴事件均可使用几变原种开启几变宝箱。开启几变宝箱可以获得几变供需专属模组、全新成品武器和防具、毛皮自选和异色异常物等丰厚奖励。但特别注意的是，非正常收容剧本开启几变宝箱是获取对应异色词条的诱变剂，这也意味着新的异色异常物想要5-5在非正常收容可更简单了。如果是诱变剂能带出非正常收容就好了。那感谢收看，兄弟们，咱们下期见。